我觉得他这一段写的超好。他讲 fruit bottle， 然后 shake shake。Nelson， 我是 Nelson， 我们今天要干嘛呢？来，各位，我们今天又是要来帮我们补齐一下传说骑士之钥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们的开箱方法跟上期是一模一样的，就是说一样2个通贩版跟1个限定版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接下来看今天有谁热门的。哥们来的 Build， 哥们来的 Kuga， 好不好？平成系列首位的一个骑士啊，这个台子啊感觉不错，我很期待刷起来的音效。这个是什么限定款呢？我们等一下再跟大家讲，好不好？最后再来看看这个，这个刚出也是涨到1000多了，现在暴跌。我就趁暴跌的时候赶快把它收回来一个。反正呢，因为这弯腰带太多了，所以我个人觉得这一次我们以这个，好不好？这4个进行一个测试。如果像上期这样测试会疯掉，所以我还是删掉了一条。千奇腰带为什么我不测呢？因为千奇腰带属于独立系统，所以我们就不会纳入在里面，好不好？开枪吧！抱歉了，我第一个想先开酷感，我觉得酷感我非常好奇啊。我们是要看它的包装，它的包装它就像是采一个橘加红色线，再加上白色的一个底，上面画一个大大的酷感，然后跟下面画一个它的城市升华之钥。侧边的话一样是有个 01 再加一个酷感，我非常喜欢这一次的侧面，如果全部摆在一起，一定超帅。背面的话就是一些详细的歌词跟使用玩法的一个说明。A new hero。A new legend， 这一句话是酷嘎当初在2000年的时候主打的一个台词啊，所以我很期待。近几来包装真的非常简洁。哦，他拿到的其实我个人觉得还蛮漂亮的，它这上面还故意藏一点金属亮粉的，弄起来的话整体的感觉会更加的优秀啊。哦，很帅。它的外皮的话就像一样是一个酷嘎的脸，然后呢这个话基本上就是要在暗处玩才会帅。那我们先关个灯，我们现在听第一下，虽然你们现在看不到我，来了。哦，他那个直接喷出来，第2下，有没有？哇，整个炸出来好帅啊！开灯，他那个酷嘎直接从里面直接穿透，这就是这一版有趣的地方，再多提点一次啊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现在稍微把它打开一下，它这里面的酷嘎也好帅，有没有？这是一个酷嘎，然后左边再一个酷嘎那个超古代文字，好，我们再按一下第1下，哦。哇，那个的那音效好赞哦！我觉得它应该是直接沿用 CSM 的音效，因为它音效真的非常清晰。再给大家听一次，我直接拿 CSM 示范，大家听啊，有没有？就是这个声音。好啦，我们介绍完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来进行一个试刷，好不好？我很好奇它的音效，我非常期待。我有点不太知道怎么形容。哎呀，他这个歌词塞的好奇怪啊！但是他那个的那音效很赞，真的是蛮赞的。我觉得他的歌词还不错，就是说大家注意一下这一段英文，他那一段意思是说2000种技能，这是空我他在剧中的一个设定，拥有2000种技能的男人。后面还有多一句 A new hero, a new legend， 我觉得这个算是非常棒的一个注释，就直接把主打名直接把它用进去，非常棒。T 加必杀技。这个必杀技过瘾啊，好不好？听的那变奏完那音效就直接加进去。果然这个系列还是它的必杀技最棒。来换下一条。有一点可惜，因为你们要知道，除非你是用 01 或02 driver， 基本上它这个在前面的话会小小的把一段音效给拿掉，因为它本身自己有音效嘛，所以它会把那音效盖过去，所以我觉得有点可惜。可是呢，我要先说，其他的点很棒。这一直亮，我觉得这个超级加分的。来啊！哇，这
这个灯影在亮眼，好帅啊！所以这是我觉得设计驱动 T 玩传说奇卡的缺点，就是会被阉割啦。但是它这边发光跟这个发光，我觉得非常加分，因为这个发光它基本上在Zero One腰带是看不到的，所以它在加在这里面，我觉得各有优缺。这个话是在外观上的优势。我真的很期待录番外篇有出传说骑士篇嘛，我一定很好奇他的大招到底要怎样把这变身音效融进去。我觉得酷嘎比较短，所以它跟这个的象性搭起来很不错。我刚才听的时候，我觉得就像一个正常的变身，没有特别奇怪的地方，我觉得算是非常不错。必杀技弄成变身音啊，一定很帅。我要先说，这真是我最期待一条零违和感呐！我真的觉得这旋风升华器跟所有的传说骑士要搭起来其实都不错听，而且跟酷嘎的象限也很好，因为它后面那个注解台是非常短，所以搭起来非常优秀啊！必杀技。同一个问题，为什么不把必杀音变成变声音啊？好可惜哦，好不好？换我们下一个传说骑士之钥 ，Go Go！Part 2的话是我们的 Buildo， 好不好 ？Buildo 也算是我非常期待的一个 Buildo， 它的配色一样是有蓝色，然后再配上一个红色，这是经典的 Buildo 兔坦的一个配色啊。侧边还有个 Zero One 跟我们的 Buildo， 我们等下变身时也会详细跟大家做一个讲解。哦哦。它比我想象中更亮眼，它颜色使用上是使用更深的红色，这个颜色比较深，然后这个颜色稍微浅了一点点。一样，它这个红色漆上也有加一点金属亮粉，非常漂亮的一个金属感。它背面采用一个蓝色，基本上你整体拿到时，它的配色超好看的哦。按照惯例啊，先来一个关灯，来啊，第一下，哦，好帅！哦，开灯，好，我们现在把它做个打开。它里面就是一个 Buildo 兔坦形态跟一个 Buildo 的标志，我真的觉得 Buildo 的标志真的好好看，我超喜欢 Buildo 的标志啊！有没有直接不演，直接用 Genius？ 我们讲那么多废话，来听一下它的音效。哇 ，Buildo 的标志真的好帅啊！它的音在这倒三角里面有够好看。哇，真的好好看！倒三角加 Buildo 标志有够帅！音效方面的话，一样有加那个把那个所有的液体输到管子嘛，架构出来的那个声音，直接当成它的变身音效。整体而言不怪，我觉得也算是非常的不错。可是相较之下，我觉得还是盖的酷感比较亮眼。而且它会收 Buildo 的腰带，就是随便插那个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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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的音效，就是感觉没有 Buildo 腰带本身这么的赞，就是觉得还好。来看一下 Buildo 这个歌词，我觉得他这一段写的超好。他讲 Fruits Battle， 然后 Shake Shake， 对吧？这是 Buildo 最经典的动作，在变身前一定要先摇一下。我觉得他要把 Shake Shake 这样子放进去，我觉得蛮酷的。
Build 在不是 Zero One 身上，我觉得表现的比较亮眼的，因为他把那个的那个音效给加进去。我刚才后来想到一件事情，为什么我会觉得那么奇怪？因为呢，他少那个 Are you ready？ 耶的那两音，所以我才觉得怎么会这么奇怪？原来就是出在这个问题身上。这个听起来就很赞，真的一定要 Are you ready？ 怎么没有？我觉得这个搭起来就有一点点怪，因为最主要是怪在后面它的那个说明文那一段太长了，所以会跟那个后面的的那个音效给勾在一起啦。老话一句，还是必杀技听起来比较屌啊！因为它必杀技的话就是将 Rabian Tank 的那个变酸的音效加进去，所以我觉得整体是非常不错的。这个搭起来也很优这个搭起来我觉得不输射击，算是一个感觉真的会在剧中出现的一个变身形态。我曾经建议有旋风上的系的各位可以搜传说奇资料，搭起来都蛮酷的，蛮好玩的。真的觉得好可惜哦，那还是有把 Build 吐痰的经典音效给融入进去，基本上还是 OK， 好不好？换我们最后一个限定款，我们最后一个来了，拆开给大家看。哥们来的，哇塞，哇！我觉得还蛮好看，它是采用一个亮橘色的一个配色，后面的一个全白，我觉得非常好看呢。Force 的一个经典配色，橘白配。然后我要先说，因为它本身是属于游戏机台限定，就是我记得好像是要通关什么条件之后呢，才可以随机获得这个，所以呢，台湾是取得不到的，必须靠日拍，好不好？它是游戏限定嘛，但是它本身属于 SG 版本，它非低差，这个大家请注意一下，好不好？因为它不会亮灯，我们现在滴一下，因为它会用 Rocket， 就是它这种宇宙。哦，听到那的那声音，真的好想拉拉杆，你知道吗？打开一下。啊，里面的话就是一个 Force 加一个 Force 的一个标志，很细。它的歌词里面有把 3, 2, 1 switch on 给加进去，我觉得很不错连后面的注解都脱离不了友情这两个字。我要先补充一个点因为它本身是 SG 版的，它的必杀技是有阉割过的，大家注意，我给大家稍微听一次就好。历代盒玩里面必杀技做的最烂的一款，因为呢，它这个必杀技我觉得至少要保留啦，它这个没有保留，真的很可惜，很可惜。哎呀，好可惜哦！我们刚才前面不是讲那个阉割问题，对不对？他那个把前面那个3, 2, 1给拿掉，哇！偏偏就是最喜欢那个3, 2, 1，所以我个人觉得偏普通，好不好？
哎呀，这个限定啊，普通。旋风送马骑真的是传说骑士救世主，哎，就是搭什么都看起来很合理耶，不会到特别奇怪，就那参就感觉是它就是真的一个形态哎。旋风的话是基本上是 OK 的，听起来蛮顺耳的，只是没有 3, 2, 1，我真的觉得难过。这3个传说骑士之钥好不好？这3个的话，其实我个人觉得他们的歌词都写得非常的好，但是音效上的话，这3个我个人觉得都不尽如人意啊。等到我们到了收满20个的时候，我们会来一个总集篇，所以各位不用急啊。好，所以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传说骑士之钥入选的情报单，并不讲每周每当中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